格力乔卡蜜拉，我这里有一个漂亮的头饰，我想送给你们其中一个。格力乔还是给你吧，你最近都没有打扮漂亮跟赛罗出去玩了，带着头饰去吧。卡蜜拉，迪迦也等你好多天了，再说这个头饰你戴上一定比我戴好看。你们俩都这么谦让，但是我决定给格力乔，让他跟赛罗有个完美的约会。乔妹妹卡蜜拉，他不是迪迦。赛罗哥哥他怎么不是迪迦呢？他刚才还送给我们头饰呢。乔妹妹你相信我，迪迦现在正三个表情包了，你现在一个都没有。贝利亚、迪迦，你们两个在干什么呢？杰德，我们正在进行搜集表情包比赛，你那里有表情包吗？当然有了，但是我只会送给我最喜欢的贝老爹。哈哈，迪迦你看，我又多了一个表情包，我现在有四个表情包了，这次比赛我赢定了。我也好想要表情包啊，怎么都没有人送给我表情包了呢？格力乔，你也是来给我送表情包的吗？不是的，我是来给迪迦送表情包的。格力乔，你怎么能这样？你为什么不把你的表情包给我？哼，贝利亚，你难道忘了昨天的事情了吗？格力乔，把你的蛋糕给我吃。贝利亚，这可是我刚买的蛋糕，我都还没有吃一口呢。切，这么小气干嘛？我们可是好朋友啊，吃你一个蛋糕怎么了？那可是我最喜欢的蛋糕啊。格力乔别伤心了，这是我刚买的两个蛋糕，我一个人吃不完，给你一个吧。迪迦，谢谢你。贝利亚你就会欺负别人，而迪迦跟你完全不一样，他是一个乐于助人超级热心肠的人。嗯，格力乔，就算你把你的表情包给了迪迦也没有用，因为我现在有四个表情包了，迪迦只有一个，这次比赛我赢定了。